蛮不错的地方。今天又来到那个南港溪，不过北港溪水浊，本来想去北港溪，就继续调查吧。别在玩游戏，好笑啊！袭击啊，小便便。鲤鱼啊，被挖过啊。超大交互换，热水这种场。我加掉，这里还有个置物。这应该没办法卸啊，太高了。哎呦，再放一个麦片，赞。
过过。下来。边喏，阿伯就等了，四向难看，喇叭屁屁。
空，现在没空。来到网下，冲！特别乱丢啊！处理。还有一枝花嘞，稀有珍宝。好，大家好，朱白啊，今天的钓游就到此结束了，这边的摇晃还可以啦，不过有发现到这一组竟然原生鱼很多，还不错，再继续调查吧，看看怎么样，不过还是希望大家来垃圾带走吧，哎，不要留在这边 ，OK， 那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